不管了。哎呀，行了，别哭了啊！我们也变成孤寡老人。那我就陪着你啊。在干嘛？啊？30岁，我要是没嫁人，你就得娶我。好。谁变谁小狗。如果我到了30岁还没人娶的话，你就跟我结婚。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我现在要是30岁。就好了。我就是一个不值得被人喜欢的人，可能大概这辈子没有人会喜欢我。瞎说。我长得也不好看，我这身材。好不容易考上一名牌大学还掉车尾，性格也不好，还没特长，也不温柔。你这个瞎说啊。你肯定点行吗？你觉得我瞎说，你反驳我，你结巴什么呢？但你确实有些事实。你会聊天吗你？你没看见我这正难过呢？你会安慰人吗？那怎么了？爱上不好的人，不是最完美的女孩，有好多缺点。可是谢乔，你就是你呀、啊！一定会有人觉得你最好、最可爱、最特别，一定会有人永远会惦记你过得好不好，一定会有人觉得你是最重要的人，全世界、全宇宙都没人比得过你。会有吗？一定有。慢点。陪我去看流星雨落在。哎，啊？秦川，你要不要陪我去看流星雨？慢点，死忠。哎，小点声，这周围都是人呢，你这扰民知不知道？你这动静，猫都不闹了，你听见没有？哎，干嘛？秦川，你看，流星。哪儿了？许。灯啊，那不就是个。陪着你啊。在干嘛？啊？那咱们拉钩。
30岁。30岁，我要是没嫁人，你就得娶我。好。不行，得拉钩。好，拉钩，拉钩。拉钩上吊，100年不许变，谁变谁小狗。谁变谁小狗？谁变谁小狗？所以，那颗石头是个星星。啊，不是，你要是还想要的话，那就只能等你爸他。不，打死我也不要了。虽然特别没溜啊，但我也算是有过星星的人了。谢谢啊，生日快乐。那时候我突然发现，我根本不用为他摘星星，因为星星就在他眼睛里。生日快乐。嗯。我这酒劲儿真大。哎。你别干了呀，你慢点喝。你还记不记得你以前答应过我的事儿？什么事儿？就是。我再喝点。不是，哎，你别倒那么多了，你一口。哎，秦川。你以前说过，如果我到了30岁还没人娶的话，你就跟我结婚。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那就好。没反悔吧？永远不会反悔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哎，你慢点，慢点。你还能喝吗？我还有一句话，
我觉得我现在要是30岁，就好了。别弄那么久了，我喜欢你。可能争执不得才是最珍贵，是谁荒唐不